这下米面拢无沙啦，我只要搁送你啦，只要过你啦，来啦，先加钱，只要过来啦，三个加钱对吧？你甲卡两粒两块啊，先加钱一百了。来啦，咱们就海藻。来一百块，咱们就海藻一百。三个，我带去问一下三个。到底啊？你若收起来，你看要几批拢对？来多一只番茄。三块啦，尽量下啊轻松的，莫带两个找我。一百块，咱们就海藻，我一百块俩。 一百块两百只海藻，我一百块了。一百块两百只无海藻，一百块拢有啊嘛，都有咯，睇下睇下。大你买买只当煮龙汤啊？龙汤好食啊！哎，是啊。哇，我够甜啊！后壁回到最可能，可能是鸭汁来收啊。来个来买个啥？我加卡咪收个。我想我只来。我今日加咸鱼哦。我今日加咸鱼，点着？今日花草个两百几届啊嘞。 一只只收三百多，我咸鱼化妆两百几块，我买袂到。我搿要咸猪肉，咸猪肉来个。我做来做来，咸猪肉买个好啊，这化妆两百几块，我买袂到。咸猪肉几块？咸猪肉几块？我买个。来，大只先我拎晒收起来。咸猪肉先倒进来，莫个，莫个，哦莫个，你退后边，我来来，退后边。咸猪肉拢无啊？哎，先倒进来啊！咸猪肉要只三百了。来，三百只。 来三百，上面只，这一条卖三百，两条卖三百，三条，大个我咸猪肉好食无？无你捞开个啦，这条要送你啊。来，搁有要食咸猪肉无？三百。好，前面哩。来，边个坐稳了哇？二十几年啊，恁免考虑啦。系啊，这边十几年的咸猪肉恁免考虑啦，你若食袂晓，你起来电话我紧啦。最后这两条百五啊，最后这两条百五，上面只没有了啦。我这。你也四百，这是我的四百，好四百。你这存一包吗？ 你这存一包呀？你这存一包呀？你后壁是到底我老弄画图，啥物物件咧？我看有啥物啊？我来卖啦。你遐走，我看。来，我看。来啊！客人要台式。台式客起来啊！哎呀，你手头偌济啊？你去食三方面，你啊靠腰啊！你遐袂记你有食物件煞好食，袂记还袂。来啊！我这我身体啊。你要甲切一下。 你恁家有人要食这条香鸡排无？这顿个真正的落啊，三百五包面啊，是会倒顶是一个拢许个啊。来要食香鸡排，一个加三块等的，四块、五块、六块、七块哦，你唔免三百，唔免二啊五，一包上面食。我这三块佮送互你食，一个人加买落啊。来一包上面食香鸡排一百块，用煎了做好食，一包落。有人要食香鸡排无？一百块，一包。来一包过来要食香鸡排无？这真正的好食啊，这也无面无够啊。这脑筋啊，到厨师教我包，凊彩你一包块过买来，一百块。 一百个要食无？一百个，啊，袂使带，再搁卖你五十了，再搁卖你五十了。哦，卖个春椒，卖个春椒，收起来。来，上面只台式，来，啊，这我先介绍一下物件，规个桌顶拢有伊啊。来，我来介绍一下啦。啊，这我先讲，敢有迄个和风啊？无啊。无啊吼，来，啊，这恁听我讲吼，恁厝内有小朋友的人，给你注意听我介绍，这叫美式欧姆蛋。 这哪块一条那鸡卵糕用龙嘴，美式欧姆蛋，这炊烧烧落去啊！这个我一条炊烧九十，这三条干那炊烧鱼啊，是美式欧姆蛋，我只有三个人客，只有四个人客。哦，红包你好。就五个人客，我免三百，免二啊，我要食美式欧姆蛋，两百上面食，我再搁送你两百块，再搁请恁再过哩，先加钱再过哩，再过哩，再过哩，再叫美式欧姆蛋那鸡卵糕的，四个加钱两百再过哩啊，拢无啊！来两百上面食美式欧姆蛋两百块。 有人要食美式欧姆蛋的无？两百块。来，两包哦。两包够，人要食美式欧姆蛋两百块，来谢谢。来，先过边个炒来咯。边个炒好，爱看边个。生来红斑啦，生来红斑啦。来，爱炒安尼哦。这个是顶盘，这个是。啊，这个。上面是啊，上面只生来红斑。你敢有买过？啊，无你现在点这？来，来，台式盐酥鸡发生哇，上面只台式盐酥鸡。来，又买一个啊，阿强鱼啊，五了。看了，阿强鱼啊，五了。 来，有人要食台式咸猪鸡无？两百五啊！这一包只要鱼啊五啦，两百五百块啦。我只有两个人去买台式咸猪鸡，要求好食，唔免五百四百咯，唔免鱼啊五上面食。郭小姐，来，有人要食台式咸猪鸡无？最后这两包无啊，鱼啊五。我只要蛋啊，阿伯。最后这两包。来，阿伯。鱼啊五，再咸鱼咯。来，然后你先看后壁，你这偌年啊？来。 那这啦，我最近你卖这块鱼也卖了袂歹，来你注意看，想要啥物就啥物，拢免做假，深海红斑片，深海红斑片来，注意看，这块鱼啊吧，我来讲。
你所含只份甲煎、甲炊、甲煮汤、甲煮汤、甲煎、甲炊拢会当。鱼啊吧，有够甜、有够油的，这海鱼啊，这种大型的鱼啊，送入去工厂开始料的。来，我来讲，这餐厅啊，拢算牛的啦。这鱼啊吧，幼咪咪哦，这卖就你开600、500面啦，来要食红包咧300外了。那咱们吃生来红包的话，300块。来300块，上面吃这退冰的这鱼啊吧，那沙西米哦，来300，咱们吃300块。有人要吃青麦红包的话，300块、300块。大哥，你有要吃啥讲者呢？我特别要等啥讲，跟我讲者吼。来300，上面吃。有人要吃红斑片的话，300块。300块，咱们吃的话300了。我来讲哦，这个鱼啊吧，你也吃了，等你几包给我赶来用哦。哎，这真正无你好笑。金龙沙是5、6、7、8、9，十个人给300，上面吃300块。哪里啊？300。个人要吃前麦红包的无？300块落300块。前猪肉拢卖了，你也都唔是买3、4份啊？无够，啊，感觉卖了俩，歹势歹势。你也都咸着要3、4份，讲无够来，我再搁送你，再搁你，再搁送你来，搁一个人给300了。有人要吃生来红斑鱼的无？这拢无饲的，这海鱼啊，这海鱼啊。300块要来无？300块要吃海鱼来无？300块。来，还加一首尔哦。对，一首尔哦。哇，恁大家试吃看这鱼啊，包油有油无？好无？七个客钱卖出价了哇！200块好来，200块啦，快点！来200块，200块。来200，上面是红斑片，200块。鱼啊嘛，又加你个价，200块落200块。我带你等我者。来200，上面是啊，这边出一个就煎了，你要知怎样？你看我买啥物无？你要想吃什么吗？无。200块要吃来无？拢有啊吼，青蛙可以吃，谢谢。青蛙可以吃。毛豆没有了，毛豆没有了。有小龙汤包俩毛豆不？来个来要吃啥？毛蟹片啊。过来要点啥物？有要点啥个无？好，来个起来好，起来当，起来。我来讲啊，遐都袂贵啊，你去我寄高级袂起来好啊。我讲寄高一楼啊，高一楼啊，卖寄这，寄高一楼啊。来，高一。有人要食白鲳的无？白鲳有人要食的无？当用煎的甲炊落啊，白鲳。300了，白鲳上面只300块。有人要食白鲳的无？300。白鲳够有人要吃300了，哎，四个人客了，我再搁送。300够有要吃白鲳，这太好了，我这免抬啊。300够有要吃白鲳的无？300块。我甲细声啊话了，我免伤大声了。我细声啊讲，300够有要吃白鲳。来，我全部就金龙3、4、5、6、7个人客，来300上面吃300块。白鲳有人要煎的无？要炊的无？300块了，下落啊，再我要用。300有人要吃白鲳的无？我再搁送你。第一吼，这太好了，这免抬啊。第二啊，白鲳唔免介绍，嘿，唔免甲介绍伤济声啦。因为白鲳你去甲对一搭，要伊的鱼啊嘛拢感觉足油的。啊，我唔免特别讲伊的鱼啊嘛外甜外好食，唔免。白鲳通人知，全部二四五的，第六个你卖价钱，看来价钱无计算，钱也无计算，就死我200了。阿姐，多少钱？200块了。介绍看来钱无计算，就死我。啊，不过你赚人。阿姐，我只加钱。不过你徛啊，200块啊，来200，卖五一句的，卖啰嗦，200块了，收。收了，来200了，200块，来200了，来谢谢，来，来客气，谢谢，来，我想过这个人家到底要怎比，来，好，我先来发一声先客气，恁敢捌食过鱿鱼的肉串？这高山味的吼，你听我讲，有买的人家恁若当年吼去全联，你附近有全联，你去买一支串啊，啊。这点啦，过年时阵酸啊，摕一支出来，甲加落去，这点啦，这，搁滴两滴啊啤酒，你会饿咯。鱿鱼的肉串，一点外口420。我来讲，两个人客，三个人客，四个人客，五个六个，这点免让你开420，35免，六个客钱，新客钱的450了。有人要食鱿鱼的肉串的无？来摸起来，摸起来无？来，你若甲我买400块的人客哦。我这包正版都6G定价，定期你一顿只一点6-2，我一点够你，我一点够你，我要卖六个人客呢，你有买着，无买着你卖价钱啊。来，超前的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先。六个人客，计小话，同款无价钱，我就收你后壁啊。300好啦。大姐。你送一个300块，唔免四百。两个。300块你送啊，攞去吧。收你后壁。收你后壁，300了。两个啊。来，300块。你边啊？收。黄小姐。
无就收啊，这拢两百块起跳。啊，你先退我来投钱。无趁钱，你搁袂晓买，我就收啊。用一个箱啊，底落唔免弄个。来五百。来，谢谢。用一个箱啊，底落来。好啊，好啊。好啊，有心无条件的。来一千啊，哦，七百。我啊，要吃两百我了。大小姐，半箱两百块，而且我啊一包内底有十二粒，真真季节的话，两包二十四粒，我无卖三包，无卖鱼啊，用煎两只，足香啊，食到咸甜咸甜，两包了。你买两包，今日还无人，我加一盒给你，先加一盒。啊，加剩只两，剩只两，加一盒给你，两包了。来芋头丸上面只两包，老弟，来一包两包，老弟，老弟，三包两包，两包。我来了。